好，我们来接着看，接着看，然后呢，我们的 schedule 已经有了，queen 已经有了，后面这些东西呢都已经写完了。写完了之后呢，我们这边要做一个active object proxy。active proxy 呢，想象一下就应该是它虽然是它的子类和它是同一个级别的，但是呢，它会把里面的方法做手脚，就说你这个方法呢，其实会分装成 method request 这里面对应的方法调用了分成 method request，然后呢交给 schedule thread 插进去。那为什么要有这个东西呢？因为这个东西是真正要去执行的呀，对不对？真正要去执行的，那不是有 in work 吗？真正要去执行的。好，我们来看，我们来学 active object 的一个什么？proxy 代理我们就简单的写一个静态代理就可以了。如果你以后这种 active 模式用的非常多就不光说是一个对象去做，那你可以把它做成动态代理，对吧？动态代理会好很多就不需要去写很多这个静态代理的东西了，只有一个就搞定了。好，active object proxy。它实现了 active object，好，里面有几个方法，两个方法，对不对？它里面有 schedule 是 thread，然后呢 schedule thread，它还有什么？它还有 swant，OK，这两个东西呢，通过谁传进来？通过它传进来。然后呢，实现我们逐个实现它里面的这两个方法，这两个方法就不是真正的去做事情了。做事情是谁做的？是他做的，对不对？他怎么做呢？我首先实现一个简单的吧，是 schedule 点 put 谁？点invoke new 一个谁？display 看到没？display 它，然后它有什么？swant。然后他要给什么 text，OK，搞定。其实对他来说是把东西只是交给了 schedule，schedule 会插到哪里去？会插到这个队列里面来，对不对？会插到这个队列里来。OK，那我们再来实现它。实现它的时候呢，因为它有返回值嘛，所以说我们要返回一个什么 future 线，先把 future 给你。Filter result，好，然后把这 filter 直接先返回，然后呢，我们这边同样也是它，点 invoke，调用它 new 一个谁，make 它 make string 这样的一个 request，对吧？然后它要谁？它有一个 swant 是真正帮它去执行的，对吧？然后呢，还有一个谁？还有一个 future，对吧？因为 future 里面会被别人通知真正的这个真正的执行的结果我们这边有个真正执行的结果，你看这个 result 是 swat 拿出来的，会给它放进来，对不对？这是一环套一环的这几个角色，然后它里面呢，这是人家 make string 它本身的这个参数也是需要有的，给它传进来。搞定，我们这个 proxy 呢，其实就做了个手脚对它做了个代理，做了个手脚。那你到外面使用的时候呢，你要给别人返回，你不能返回它呀，返回它不就做不了异步了吗？你要返回个它，对不对？它去做了个手脚，那别人怎么去创建这两个东西出来？理论上严格意义上来讲，你这两个东西，这两个是包可见的 class。是包可见的，你不能给人家返回出去就这个我们的 swan，就别人的外部是什么了？拗不了你的他拗不了你的，也继承不了你，你是包可见的。这是我们真正意义上的分装。那你别人看不见你怎么办呢？所以我们这边还画了一个什么？画了一个 active object 的一个 factory。
就把这个 factory 给他。你通过我这个 factory 你是可以拿的，对不对？我这个 factory 怎么拿呢？factory 里面是要去创建出 servant 出来，创建出 queen 出来，交给 schedule 呢又交给什么epoxy 等等的这样一个一系列的过程，我就分装到我们的 active object 的一个 factory 里面来了。OK。Active object, active file 拼对了啊，因为你这是个静态方法，共享方法，所以说你不想让别人继承，怎么啦？你也不想让别人去用你，怎么啦？写成它。很多人在讨论什么单例和静态方法啊。单例呢，你看一下 Spring 就知道了。单例呢，就是比如说你的这个类里面的有很多很多属性你这属性呢就其实你属性保持一份嘛，就是在只是在一个类里面如果你没有任何属性只是那个方法就相当于一个工具方法一样。所以说，类似于 helper 方法呀、util 方法呀，其实你就可以分装成什么，分装成静态方法就可以了。OK，如果你里面有一些对象，有一些属性非常多，你从头用到尾的话，你始终想保持同一份儿，那在什么样的情况下才能同一份儿啊？就是只有你在单例的情况下才同一份儿。那有些人说，我能不能把它做成静态的，都把它做成静态方法呢？也行，其实也可以，但是那样不太好。这不返回它的接口嘛，对不对？create active object 好，servant 这是我真正做事情的，对不对？做事情的，new 一个 servant，对吧？我这里面会给人家返回一个 real result，对不对？真正做事情的嘛，这个你看是我真正做事情的。有了 然后呢，我把我的 queen 定义出来。好，然后呢，我再把我的 schedule 定义出来。schedule 里面是要用到 queen 的，对不对？schedule 它要用到一个 queen。OK。看一下，schedule 要用到 queen，要用到 queen。好了，我们这边再来，active 的 object proxy，我们的 proxy 等于什么？又一个 active 的 proxy，它要有个什么 schedule，对不对？schedule 因为我要往这个 schedule 里面不断放东西，然后呢，我还要怎么了？我还要把真正执行的这个东西交给人家，对吧？然后呢，我让谁 star？把它起来呗，你就是一个什么？你自己又能不断的轮询这个东西，然后又能给别人怎么了？往里面放你的一些参数，比如说可以 invoke 一些方法，就是我们的 method request，把谁返回出去？proxy 返回出去。那 proxy 是什么？刚才已经写过了，就是这样子，它去分装这些东西，看到没？它就分装这些东西。好，这个东西就基本上搞完了。我们来检查一下，看有没有遗漏的。这几个角色非常多，这个有了，这几个我们提前都写好了。OK，基本上没什么问题了。好，那我们来跑一下。那么跑之前呢，我们定义两个线程，一个线程呢是调用其中的一个方法，不断的调用其中的一个方法，另外一个线程呢是。不断的去 maker thread，一个是不断的去怎么了？maker string，一个是不断的 display string 我们先来做display string，我们也就是它相当于一个 client 的客户端嘛，对吧？我们叫 display client thread，我们的东西都叫客户端用的东西，我们都。会有一个习惯，会加 client，这样的话你就看着比较清楚知道是什么。那它首先呢，肯定要有一个什么 active object，对吧？
这个 active object 我们到时候会给它一个什么？一个代理的 active object，代理的 active object 是通过一个工厂创建出来的。OK，那我们这边给它给一个名字吧，给这个生成给一个名字。啊，不要，不记，直接就 super，然后 name，OK。然后呢，这边 try，哎，先不写 try 了，等他一会儿自己写了。for，然后呢，int i 等于零，然后呢 true 就不断的嘛，i 加加，它不断的去相当于不断的去调 GC，text 等于什么？等于 thread 点 count 点 get name，啊，就把它这个 name 拿到了，对吧？啊，拿到了，然后呢？加一个 i，好，这就是我拼出来个字符串了。那我通过它来去调你了，相当于我这边给人家调了一个 GC，GC 的方法。那其实人家给我干了个什么？人家给我分装成了一个对象，交给了谁？看到没？交给了谁？再来看一下啊，交给了谁？交给了我的这个 schedule，对不对？insert 进去，invoke 进去，其实。他又放到了一个 queue 里面去，然后自己呢本身又会从里面拿出来，拿出来之后呢会去执行谁？执行他啊，执行他，他里面呢又有我们的 swan，对不对？OK，这但是这些细节呢都对使用者来说是透明的，就对他来说是隐藏的啊。我们分装好了啊，200休眠200毫秒吧，那就。好，就我们的 display 的这个写完了，那我还有一个可能专门去，当然你真实写的时候呢，你并不一定说是每个线程对调一外面来说每个线程调一个方法，那这里面你可以多个线程一个线程调用多个方法都没问题，或者调用它们其中的某一个都没问题。我们之所以这么写，就是为了区分一下啊。但你真实的使用这种情况呢，可能不会是啊每一个去啊调一下，每一个去调一下了。啊，每一个方法会写单独一个线程去调啊，这样是，有可能会这样做，有可能你也不会这样做。就比如说，有些方法的，比如说发送短信啊，或者说上传文件啊，对吧？有一个是在不断的上传，有一个是上传了一会儿，然后他自己去查看或调用其他的方法。好，我们这边来写 maker client，这主要是 maker string 的，对不对？OK，它也是一个线程吧。好，同样它也要用到主动方法啊。好，它要接收什么？要有一个 char，对不对？啊，char，OK。我们这边。哎，把它写上。然后呢，我们这边给它给一个名字吧，给这个线程给一个名字，把线程的名字怎么了？给它拿出来就可以了。名字的前一个字母给它拿出来就行了。Super C name OK。然后呢，这边哎 name 点 char at 零，好吧？这么拿 wrong。然后这边。因为它要休眠嘛，所以说我们直接先把 try catch 写好。然后这边也是 for int i 等于零，i 小于，哦不对，i 我们这边 true 就行了，i 加加啊，forever 的。然后这边呢，用它。去执行谁？他去 make char，count 是谁？count 就是 i，OK，count 就是 i，或者我们这 i 加一，因为最开始是零嘛，对吧？i 加一，然后呢，fire char，啊，它会拼成这个东西。那返回是谁啊？返回是个 result，对不对？这个 result
肯定毫无疑问是一个 future 的 result。就假设我们这边拿它比较慢，所以说我们这边又休眠了一下，啊，我们自己又做了一点其他的事情，然后呢，我们这个时候呢，通过 result 点，点 get value，它拿出来是个谁？它拿出来是个 string。我们这边，因为我们没有用泛型，所以说直接用 string 去做了。value 的强制转换一下是吧？强制转换一下，好，输出出来。点 current string 点 get 谁 get name，value。OK，等于谁？等于 value。好，这样就是我们对它的两个方法都进行了不同程度的一个分装就是都分装成了一个 merge request。然后呢，这边调用的时候是分别有两个线程，我不断的去调用你，不断的去调用你，这一个调用它，这一个呢去调用另外的一个方法。然后呢，那你的这个 client 就比较好写了吧？active object 的一个 client 就非常容易了。那怎么写呢？我们放到 test 里面来，还行呢，那就把这个名字改一下了，就叫 active object client。哟呵，不行啊，那就 test，看相当于你 active，我把那两个留着啊，留着对比一下了。OK，留着对比一下。注掉，到时候我留着对比一下。Active object 等于 new 不 new 不了了，假设我们 new 不了了，create 出来了，然后呢，我 new 了一个 maker，对吧？new 一个 maker 要的是谁？Active object，它是谁去做的？Alice。爱丽丝，对吧？然后呢，这个呢交给谁？B.O. Bobby。然后呢，这是两个 maker，然后呢再加一个谁？再加一个display 吧，display request，display request 参数是什么？啊，它有一个 name，有一个它，OK，哎。一个 name 是，比如说我们这边就叫，因为我都拿首字母嘛，所以搞个不一样的吧，Chris 吧，Chris。Active object，好。看，你这边去启动它，就相当于在这边干嘛？啊，调用了一个，这个形象一下，就调用了一个GC。调了个 GC，然后你去做其他事情，那 GC 呢也不会立即帮你怎么了，卡住啊？它为什么不卡呢？其实跟我们用的一个原理是一样的啊，是接受异步消息的什么主动对象去做的。好，那我们来运行一下，看一下效果。哎呀，报错了啊！Future，这边怎么了？没有加谁？没有加 synchronize，因为你要 wait 嘛，对吧？wait 是必须要有一个什么 locker 的，对吧？看到没？非法的 monitor 啊！再来，看它会不断的增多，不断增多啊！这边去执行。就是你调用的时候呢，结果会返回，但是呢，你不会陷入卡住，而且呢，你会不像 future 一样只能调一次，它这边呢，其实你可以调多次啊，一直去调，一直去调啊，看到没？而且你可以调不同类型的，对吧？它这个呢，就多个设计模式的一个组成。首先呢，我们用到了什么？我们用到了一个future 的设计模式，看到这种 future 了吗？future 设计模式，还有它呢？比如说我们这边 activation queen 是什么呢？
生产者、消费者是吧？生产者、消费者，然后剩下的这边呢，工厂方法就是Golf 的设计模式啊，这个就是什么代理的，静态代理的，对吧？静态代理的设计模式，它是由多个设计模式组合成的一个 Active Object，这个理解起来有点复杂，写一遍啊，写一遍，体会一下。然后这边有个图，看一下，因为这工具不太好用，所以我这个图画的也不完整啊，画的其实。他们之间都是有关系的啊，他们之间都是有关系的，画的不完整啊，没办法。其实那个 Rose 的那个呢，又收费很高。它这个我用的是社区版的。好，关于这个 Active Object 的呢，我们就介绍完了。那截至目前，我们所有的这个设计模式的部分呢，全部讲完了。那我们现在只剩下什么了？Class Load。好，那下节课呢，我给大家简单的回顾和总结一下这个前面这个课程的内容，然后我们到时候再去看，